你说开始，那我们就开始啦！恭喜郭靖第八张专辑出炉了，我们曾相爱。但小编话还没说完，打歌是残酷的。如果能通过游戏考验，步步惊心，美美的 MV 我们也会大放送哦。步步惊心游戏很简单，限时60秒与路人 PK， 歌词中的你我他改成鸡这个字，并比上鸡冠的动作，就算成功了。但要是出错，我们可是有大折扇招待，到底谁会胜出呢？一年比一年辛苦，认真一点，今夜不是那么懂坚持，该忘的日子好多，更怕自己太洒脱，有些事没说，情愿没错。哎呦，你的瓜！剩下的爱情收走，既总是付出好多，连结束都要计数。以为自己假装说要走，机会抱紧我。难过，好难过。哇，一个还两个？一个还是两个？就打！怎么会忘记呢？我负责过每一天，每一天。哎，自己改歌词哎。了解。丑笑起来。全新专辑叫做《我们曾相爱》，对于过去的事情，其实不好的事就尽量把它忘掉，因为这样你才能够迎接更崭新的自己。对，那当然，如果以这首歌来说的话，其实就是一段感情，你可能在跟对方分开了之后，分手了之后，其实它有点像是分手前期的状态，就是你要去忘掉跟对方很多的回忆，不管是甜美的、开心的，或者是伤心难过的，其实那都需要一段很大的适应期，就是你硬是要忘记，可是却更难忘。跟以前唱的歌比较不一样，就是又更成熟了一些些，然后造型也跟以往有一点不太一样，对，所以就是慢慢的一点点的转变，然后看看有没有什么真的很隆重的计划，到时候会再通知大家。再次祝福大家新年快乐，也希望。
可以找到新的自己，然后新的想要做的事情，并且呢都可以一一的实现。当然最重要的还是身体健康，以及尽量要支持郭庆的新专辑《我们曾相爱》，谢谢。我想不如暂时分手看看，不如把未来暂时留给自己打算。什么遗憾，什么习惯，现在都别说的那么逞强，就让我们暂时分手看看，暂时回归勇敢。